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 Easily Evan。在现代社会中，存在着许多能够简化我们日常事务的技术，包括教育事务。技术的使用能够吸引学生学习华语。我用 TikTok 来学习华语的扩音技能，因为有很多老师在 TikTok 上在线教授华语，他们会教如何正确地发音华语单词。没关系，那把没关系，那把打没关系。这是我在 TikTok 上关注的一位老师，他是马来人，但他很擅长讲华语。对我这个非华语母语者来说，跟他学习非常有帮助。如果我阅读华语材料，例如故事书、报纸、或者看华语剧，我会使用 Playco 应用程序，这是一款汉语词典，用来查找单词和它们的意思。这样做的好处是我可以提高新的词汇量。通过这个节点，我可以了解到这些字在句子中的使用方法。蛋糕，蛋糕。如我们所知，华语使用符号缩写及汉字，因此如果我们想要记住每个汉字，就需要进行大量练习。我用来学习和练习的应用程序之一是 Chinese Guru。朋友一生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哦，我正在听歌，这首歌的名字叫《朋友》。我会用 YouTube 来听中文歌曲，因为这可以帮助我更好地练习听华语的单词，并理解歌手在他们的歌曲中想表达的意思。同时在利用科技学习华语方面有很多好处，
而化以分神也有其好处。所以让我们利用科技随时怀疑吧。